消委会测试了13种不同种类，一共50款食油样本的安全和营养成分。结果发现超过一半的石油样本都验出污染物氯丙二醇，即 3MCPD。 有动物实验指它有机会损害肾功能和雄性的生殖系统，但是今次测试的检出量并未超出欧盟标准，在正常食用分量下应该不会构成健康风险。测试又发现不少样本都验出基因致癌物环氧丙醇，真的要小心啊。测试中近60%的样本检出环氧丙醇，其中这款椰子油和这款花生油样本检出量都超出欧盟的标准。环氧丙醇是基因致癌物，未能够制定安全摄入限量，欧洲和联合国机构都建议尽量避免摄入。至终两款声称冷压的茶花籽油样本和一款初榨橄榄油样本都检出 3MCPD 和环氧丙醇。测试后发现大约70%的样本验出塑化剂，它是内分泌干扰物质。有动物实验发现长期食用可能影响生殖系统的发展和发育。其中这款特级初榨橄榄油的塑化剂含量更加超出食安中心的行动水平和欧盟上限。